在2022年十月的一天，林杜杜在亲人的陪伴下，手拄拐杖步入了丈夫张清林的遗体告别仪式。那时的疫情防控仍未放松，所以参加追悼会的人并不多。林杜杜已经年过古稀，满头银发，口罩遮面，已经很久没有在公众场合露面的他，再次出现时仿佛苍老了许多。